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 Nuts 养的猫。Dodo 不害怕 Nuts， 但是他们两个平时相处，我们还是会稍微看一下啦，不然就会。妈妈问你 ，Nuts 知道 Dodo 吗？知道，不知道？知道。Nuts 喜欢 Dodo 吗？不喜欢，喜欢。喜欢啊、Dodo 喜欢 Nuts 吗？喜欢，不喜欢？喜欢啊！